我认为要实施饱和攻击才能够一举奏效。第一个，东风21、24、26导弹从地球轨道下来后，对航空母舰实施垂直攻击，让它应接不暇。第二个，攻击11做踹门。美国想要发现攻击11对航母打击已经措手不及，因为它逆中。能够发现它的时候，已经迫在眉睫。上面有导弹，下面有攻击11的攻击，结果你再出来挂了鹰击21或鹰击18反舰飞弹，对它实施攻击。最后一个潜射式的发射反舰飞弹或潜射式鱼雷，再给它做一个致命打击。你要做4重打击，可能航母的战场存活率就要降低了。好，军事消息，今天带观众朋友特别看到2款来自大陆的军机歼20S，它亮出它的航母的猎杀链，这是第一款。第二个我们会来看到是歼20A，则是瞄准了关岛，中国空中战力现在正式的摊牌。今天我们来看。距离美军剩下的安全距离还有多远呢？好，今天会一起做解读。好，已经逼近年底了，现在中国大陆呢，它的航空产业开始也交出了成绩单，被点名的就是中航工业自己点名，他们比较有信心的，包括了这一架歼20S的战斗机，他说呢，具备了对海可以做一个精准的打击能力。包括它可以作战的方式是有人机配上这个无人机一起做协同。军事的专家也特别做了分析，所谓呢这个有人机跟无人机协同，还有这个对海精准打击，它特别提到的就是可以和攻击11这一款隐形无人机一起来配合做这个混编飞行。那么这当中包括了它可以去装上发射它的鹰击18C 反舰飞弹之外，它的内置的弹仓也可以携带鹰击21极音速的反舰飞弹。那么这个作战的方式就是无人机先上，锁定航母之后，最后来发射这一款飞弹。那么中国军事专家也特别做了一个分析，有关于 S20歼20S它的这个机体容量比较大，它有哪一些好处？他提到2点，第一个可以安装更大的自卫电子对抗设备，同时间第二个发射更强的一个功率。好，所以呢，节目一开始特别请教将军怎么看了？如果歼20S 对上美国的第7舰队，尤其是航母，我们看到的这个华盛顿号，会接下来会有什么样子的影响呢？歼20S 的电战跟对海打击能力又有多强？将军怎么看？我认为要实施饱和攻击才能够一举奏效。如果只是靠歼20的话，我认为效果有限。因为歼20的它的作战半径固然够，但是华盛顿它不会进入第一岛链，它会在第1岛链跟第2岛链。换句话说，歼20要穿岛链去攻击华盛顿航空母舰打击群才有办法。但是你在穿岛链的这个阶段，歼20来讲，它是有任务执行的风险。为什么？因为它飞行时间过长，补给线过长，作战线过长，很容易在宫古海峡或者是这个被美国由加手纳空军基地起飞的这个包含它的这个 F-35实施拦截，有没有这种可能？我认为不要完全排除。因为中国大陆这方面的这个歼20，那个经过美国这个在低轨的人造卫星，它经过 IR 红外线的侦测跟雷达还有电子光学的侦测，可能会抓得到它。它虽然是逆中，但是我们知道前视跟后视的逆中效果会比较，但是俯视从人造卫星上俯视，它这个可以抓得到它的。是，因为它的这个我们讲的整个机背是没办法做逆中。那这样的话，我认为还是要来一个饱和攻击。包括怎么弄呢？我认为中国大陆可以第一个，它拿东风系列导弹，东风21跟东风24，还有东风26，可以从这轨道下来，从地球轨道下来对航空母舰实施垂直攻击，这个有办法。东风21、24、26导弹对它实施饱和攻击，从不同地点发射，但同一时间到达，有这方面让它实施饱和，让它应接不暇。第二个就是无人机，我们攻击11，攻击11它是飞翼，气动力非常好，而且逆冲效果也很棒。那攻击11做踹门也过去，攻击11对它，既然是攻击11，就对它，这可能。美国想要发现攻击11对航母打击的已经措手不及，因为它逆中，能够发现它的时候已经在迫在眉睫，也让成这个美国的航母打击群可能应接不暇，因为上面有导弹，下面有这个攻击11的攻击。另外就是我们大家的歼20，结果你再出来挂了鹰击21或鹰击18的反舰飞弹，对它实施攻击。你这样的经过3重打击的话可能航母的战场存活率就要降低了，所以也可能但是不要忘了最后一个潜射式的这个
有潜射式的发射反舰飞弹或潜射式鱼雷，再给它做一个致命打击。你要从4重打击，可能会造成航空母舰会招架不住。好，这个是中航工业在年底特别发布的2项，他说它的重要成绩单。刚刚将军帮我们特别看到的歼20S 之外，我们看到第2架，这个是歼20A，近期则被爆出了它也在进行2项非常关键的验证。第一个，我们来看带光朋友看到是野兽挂弹模式，可以携带16枚空对空飞弹。第2个是它的最大转场的航程验证，在机翼还有它的机腹外挂4具的大型副油箱，原本呢歼20的作战半径大概是1500公里，如果说外挂了这个副油箱可以来到2500公里，代表说整个第2岛链都已经在射程之内，再加上霹雳15的射程300公里的话，代表它的作战半径还可以再更大，所以说已经可以从南海威胁到关岛了吗？美军接下来会这么做吗？李将军怎么看？为什么作战半径要到2500公里？因为我们刚刚有段影片，美国的战斧巡弋导弹，它的射程就是2500公里。也就是说，如果说美国的军舰在2500公里之外，就可以对中国内陆的主要目标来实施打击。那对中国来讲的话，我要防御来讲的话，当然要拒止你这些军舰可以接近到我海岸线2500公里。好，那在这种状况之下，中国大陆可以使用什么武器呢？我们刚刚知道东风17、东风26都是可选择的武器。当然，如果说由战机来挂载的对舰导弹来对这些舰艇实施威胁、实施攻击来讲的话，也是不失是多一种的这种反制的手段。好，那歼20本身它的最大的亮点就是隐身式的战机嘛。那它如果说是外挂的油箱又外挂的导弹，当然会失去它隐身的功能。可是，在这种状况下，孰轻孰重那就很重要，事情有先后缓急。第一个，如果说是为了让这些所谓的美军的这些战舰不能够接近到海岸2500公里之内，它可以先期用攻击11无人机来当做打前站，在前面做攻击。那它歼20来讲，这个时候纯粹就是做一个炸弹，扮演一个炸弹卡车的一个功能，携带大量的导弹来做攻击。那第二个来讲的话，它可以牺牲掉它的隐身性，也就是说，它的这种我们讲的，不管是它最大的弹仓里面能够放最大的导弹，大概是霹雳15那以空导弹为主。当然，如果说要对舰攻击，它所带的鹰击导弹，那它的体积会比较大。弹仓里面可能是放不下的，所以它必须采外挂的方式。另外，为了达到更远的射程，空作战为了达到更远的射程，它可能要挂的是霹雳17这款导弹。那这个体积也比较大，弹仓里面放不下，所以它可能必须要采取外挂的功能。所以我觉得，如果说第一波可以用攻击11将这个敌人的战机拒止在这个作战的半径之外，甚至于对远后方的预警机或加油机实施打击。那歼20在这种状况之下，第二波的火力攻击，它并不需要在保有它的隐身性的状况下，它可以这个牺牲掉它的隐身性能，采取野兽模式总共可以有16个挂架，可以挂各型的导弹以及副油箱对于远在2500公里之外的美国的这种携带战斧型的这种各型的这个军舰包括到驱逐舰等等来做攻击、来做打击，那以确保它自己本身境内的一个安全。好，这是我们刚刚看到特别针对歼20系列战机做的性能跟战力的分析。那它整个武器系统是不是代表已经逐渐的越来越成熟并且完备了呢？我们稍微来再回顾一下今年9月份这个长春航展。本来外界认为说最震撼的应该会是在他们的表演，但是没有想到，发现是在地勤，因为地勤人员当时看到一个画面，他们就是在用这一种无尘布在擦拭歼20。那对逆中战机来说，他们认为根本就不可能啊。南华早报就揭露了原因，为什么可以只用这个无尘布？那因为呢，它已经采用的不是这种传统比较脆弱的逆中材料了，是新一代叫做这个高温度的隐形材料。它的优点就是它能够在600度超级高温之下曝露5分钟，真空环境1000度，长时间加热还可以保持性能，而且它的材料损失不到1%，在200公尺每秒的高速气流之下，代表说整个歼20体系已经越来越成熟了吗？能成为接下来大陆的军工产业很重要的一个里程碑吗？尚志哥怎么看？
歼20其实在它的整个发展过程，可能确实跟中国大陆这个空军战机的这个研发是相关。它在2011年首飞，2016年正式的服役哈。其实这个过程里头，恰好就是中国大陆在发展全部的武器。以空军来说，各种的战机，包括延伸的这种机种。包括在所谓在研发一开始首飞之后，在真正服役之前，还是继续的不断的更新跟优化，包括他们的光电或雷达系统，不断的是在调整哦。那我想这个部分来讲，恰好也针对了在这段期间，2011年到现在这10几年中，比如说我们讲这个歼20，它的总工程师叫做杨伟，他是西安西工大毕业的。那我外甥，我妹妹的儿子就在西工大，他说整个校园里头都歼20的这个飞机，到现在为止还是有这个，所以包括歼20跟运20都跟西工大其实相关哦。所以包括在整个过程里头，所有包括这个歼20在模拟战争哦空战的时候，也都是这个西工大的团队。我讲的部分就是中国大陆其实就恰好在这10多年，包括这些总工程师出身的背景在内，所以跟学术方面继续有新的论文，继续优化。旧的所谓的包括空军战机的机种在内，包括研发新的，就这10多年。所以呢，这里头从学术包括到我们讲这次它是成都非工做的嘛哈，我说歼20，所以包括这个国营企业的当中的这个军工业自己本身也大量的采集了，除了研究系统从学术圈里头的这些理论报告他们验证之外，也大量的从民间再去做各式各样的采集，包括他们的供应链跟民主界的这种创新哈，所以这里头可以看到，恰好就是歼20发展的这10几年间，是整个中国大陆也包括空军战机在内的全武器的这种产生一个有别于美国的自己的全研发的部分的系统。是，所以我们看到现在中航的部分来讲，其实才会有更多新的歼20延伸的机种。好，接下来看到3路对撞已经全面展开了。我们今天要来特别关心的是，美日的战机、航母都已经压进到了包括整个西太平洋地区，能够敌得过。今天会做武器上面的比较，包括了解放军的歼20、歼35吗？今天做一个大比拼。好，赶快来看到今天3个火线话题，请来宾帮我们做解答的。美日呢，正式的派出了他们的军机哦，不管是 B52H、F35A、F15要秀肌肉，但是现在也被解读说，如果啦真的正面遭遇到解放军的歼20、歼35的话，这一套空中的编组能够敌得过吗？还是只是一个政治上面的姿态呢？第二件事情，我们今天也会看北中南线来做这个比较哦。第二件事情，美国又做了什么事情？他派出他的林肯号紧急杀入在西太平洋地区，双航母成型，美军是否已经预判这个局势会失控了？所以赶紧派出他的这个林肯号呢？南线今天会特别来关心到一路往南走到了越南，美军他派出了他的 F35B 开进了越南的岘港，再加上越南最近为什么突然间做了一个动作呢？他把他的军舰穿越在台海，就在这个敏感时机哦，美国拉越南入局吗？但是越南不是一向奉行竹子外交吗？他这一回是会如何来选择他的立场呢？今天就这些议题会一起的来做关心。好，我们看到的是这几天日本的压力确实比较大，除了面对到辽宁号还有中俄战略轰炸机之外，美军现在也赶快开始有了反制的动作哦。我们来看到美军做了什么，它其实呢分成我刚刚特别提到的北中南线3路一起来展开反击，我们一一来做解读。我们先来看到美军的北线，它做了什么样的一个布局？12月10号，来自于美国的空军2架 B52H 的轰炸机，跟日方则是出动了他们的 F35A、F15战机，在日本海的上空联合演训。日方是这样说的，他们这么做都是为了向这个中国大陆去传达一个一个立场，反对任何片面以武力改变现状的意图。我们先来看到北面的这个动作，美国派了他的 B52声援日本，但是现在也有军事专家解读啦，你为什么只派 B52呢？为什么不派你的这个 B21轰炸机？这不是更精锐的一个轰炸机吗？那日本派出它的最强的 F35A 来参与巡航，如果遇上大陆的歼20、歼35，讨得到便宜吗？张将军怎么看？因为那个美国这一次他没有派 B21，我认为它是有原因。B21首飞是在3年前，就是2022年的12月，
现在已经2025年的12月，3年了。但是3年呢，它要经过3个阶段呢，它才能够来变成能够出任务啊。第一个，它要做训练，这个飞机出来了，原型机出来了，原型出来，量产机要出来，量产机出来开始训练，训练之后才能够完成 IOC， 就是初级作战阶段，就这一个，这个还没完成呢。初级阶段完成之后呢，扩训之后变成完成全战备阶段，这是第2阶段了。那全战备阶段还没有看到嘞，因为为什么？美国做飞机做 B2它是第6代轰炸机，第6代啊，最新的，每一架是7亿美元啊，210亿台币啊，一架飞机210亿台币，那么贵啊，好贵啊。那它有第2阶段的完成全战备阶段，那第3阶段呢，它才会飞到阿拉斯加或飞到关岛先进驻。它不可能从美国总统直接飞过来，那1万公里啊，怎么飞过来呢？不可能的事情嘛。所以它现在只完成第1阶段，在作战测评跟训练，还没有完成第2阶段到第3阶段，所以根本不可能过来。B-21没有啊，那现在能够派什么？就派 B-52嘛，因为 B-52这是越战的，它8个发动机啊，可以用很久，已经60年了。那他没有派 B1 跟 B2，他习惯就是放在关岛，有时候会进驻到 B-52H，的战略轰炸机，所以我们可以知道，现在没有派 B-21，它还没有完成 FOC， 就是全战备阶段。那我们先来看，那在日本海的这个日本派了这个 F-35A 来这个在空中来编队护航，那 F-35A 碰到中国大陆的歼35跟歼20怎么样？这谁会赢？我认为这个要从很多的方面来做分析。那第一个性能，我认为性能在这方面呢，虽然 F-35A 是单发动机。中国大陆的不管歼20也好，歼35双发，载弹量大，速度大，因为我双发动机嘛，推力就是大，心脏就是比你强啊。但是问题是不是在性能的比？要比什么？比我们就知道要比现在是系统化作战。在今年的5月7号印巴空战，那个印度用的是标风战机最好的王牌标风战机最好的第4代半最厉害的，就不是输了吗？因为它没有系统化作战，不是这个一个飞机跟一个飞机比，是系统化作战。最重要的是空中管理。那个美国跟日本犯了一个战略错误、战术错误，他没有派E-3A 空中运机嘛？有没有？没有啊。那你派个E-2D 空中运机也没有啊。对，打仗一定要空中运机。他没有派。我看你是派的 B-52H 2架，然后另外一个是 F-35A 护航。你如果派的E-3A 哨兵式的空中运机，那就不一样了。美国也进入网状化作战，那大家网状化作战对网作战，整个空中的透明度很清楚，然后呢可以 A 射 B 导，你发射飞弹，我帮你引导打远方的目标。这个就是网状化作战，就系统化作战，没有嘛？大家比这个东西要比网状化作战能力，不是光比飞机的性能了。第二个要比的是电子战能力，电战能力。那你有没有挂相关的这种电战夹舱？这是就 ANLQ184或223，可不可以？要不要挂上去啊？你要挂，甚至我们讲到的这个除了空中运机，美国这一次出动有没有出动的？我们讲的这个 RC135电侦机或者 EP3电侦机没有啊？这个东西的话，也可以做一个区域式的电战能力的，做战场的管理，因为战场的电池是非常复杂的，这是空中运机要出动。刚才讲到空中运机外面，电战机也要出动，这就不一样了，这就是局情作战，战场管理透明又有电战能力。最后一个第3个，我认为大家的这个飞弹的，就是空对空飞弹的抗干扰能力。抗干扰，你会不会被它干扰掉？霹雳1洞飞弹、霹雳这个120飞弹、霹雳155飞弹，甚至将来会有霹雳1拐的飞弹，会不会干扰掉？同样的，美国的 AIM-120洞的飞弹，它已经到第8代了，抗干扰能力如何？还有美国的这个近战的，现在已经可以打到40公里响尾蛇啊，可不可以看干扰能力？这是短程的，现在应该打到40公里哦，因为它一直在改良。短程的40公里，长程的可以打到140公里。AIM-120洞的改良型可以打到140公里。那我就要看你抗干扰能力了。你如果抗干扰能力弱，那你还是打不到，被人家干扰掉了。所以我们看要从整个态势的评估。战场的管理、战场的透明度，还有系统化的链接的能力，来决定空战的胜负。好，这一次针对这场中日争议不断延烧成为一个军事争议，美军刚刚特别讲嘛，分3线来做反击。那刚刚北线的部分，张将军已经帮我们分析得很清楚了。未来包括这个美日对上中国大陆，还是要
走这个空战，还是得做系统化的作战，看谁的能力整合的能力比较强。那如果是中线呢？中线我们来看看的就是有关于海上，到底现在在西太平洋地区。到底是美国还是我们看到的是中国大陆，谁比较占优势呢？来看到中线，美国做了什么？他派出他的海军尼米兹级的航舰林肯号打击群，正式的已经进入到包括他的美军的第7舰队负责的西太平洋海域来执行这个叫做紧急加派部署任务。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它其实不是预排的一个航程，它是因为这个五角大厦面对现在局势快速升温，所以及时做了一个反制。有点像是威慑的一个动作，那可不可以这样子做解读啊？代表五角大厦认为现在区域局势可能失控，所以派出了他的这个林肯号。那如果加上林肯号，再加上华盛顿号双航母，能够平衡目前大陆在西太平洋地区所占有的优势吗？厉将军又怎么看？我先说明一下，林肯号还没有到西太平洋来哈，它目前为止还是在这个檀香山那边而已，因为西太平洋美军的2个航母基地，一个日本的横须贺，一个是关岛哈。那现在是华盛顿号从关岛要返回横须贺的途中，他必须要把这个母港让出来，然后才会让林肯号进来哈。是。那如果说不然2艘航空母舰都停在一个港口的话，那等于2颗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面。对。万一解放军发动攻击的话，2艘航空母舰都毁掉。那最近这段时间。确实是整个西太平洋，包括第1岛链跟第2岛链，那双方海空来讲都非常热闹哦。其实不止这几艘了，我数给各位听，包括美军来讲，它的航舰级大概就有林肯号、华盛顿号，还有蒂利波里号。那解放军这边的战舰来讲，目前知道确定的有辽宁号，但是据我了解哈，山东号其实已经从三亚港出来了。除了这2艘之外，另外075的海南号现在正在往澳洲的途上，那会不会到澳洲去？不见得，它可能会从南开始向北拐哈，然后在这边除了075海南号之外，我相信解放军还有没有别的这个075舰队也开始出动？那日本也有舰队出动，日本的加贺跟这个出云号2艘的所谓垂直2栖攻击舰啊，我们把它定为它本来就是2栖攻击舰。可以起降这个 F-35B 的这款战机的这个2栖攻击舰，目前听说也已经动了。那空中更是热闹。昨天我们刚刚讲哦，这个解放军来讲，它有轰6在这个歼16护航之下，哦，在跟这个俄罗斯的这种图95，然后跟它的苏30护航之下，双方在这边对日本形成一个包围的一个战略巡航。所以可见的是，在这个区域来讲，事实上目前让人家感觉到不免会不会提心吊胆。可是如果说是真的开战，我们简单来分析一下，这个按照军事原则来做分析的话，到底谁有胜算？第一个，我们讲兵力，兵力目前看出来，中俄2国兵力确实是要强于这个美日哈。为什么呢？因为解放军除了它有2艘航空母舰之外，那后续来讲，它有很多的这种轰6战机，数量绝对是远胜于美军跟日军的。除此之外，哈，那地面来讲，它有很多的地对舰的导弹、地对地的导弹，就包括东风27、东风26、东风21D 等等，哈，不管是对舰或对地的攻击。那海军来讲更不用讲了，解放军在这边，它除了说是有2艘航母跟075之外，它还有很多的055大驱，这是我们以战力来做个比较。第二个，我们就战力的位置来看的话，位置解放军它有在地优势啊，这个在第1岛链都是它作战火力的攻击范围，但是我们现在看美军来讲，如果要支援的话来讲，它必须远从美国本土过来。现在林肯号就是一个很明显的例子，所以路途遥远对它来讲的话，可能兵力来讲补给线就会做得很长。第3个，我们讲这个作战区域来讲，很明显的日本是没有作战纵深的，它只是一个岛链在这个地方。那日本大概美军在这个地方也就关岛，还有这个加手纳等等几个基地。那这几个基地都是在解放军的火力打击范围之内，所以在这种之下，我觉得它的这个战略态势，讲战略态势，不管是兵力或者是兵力位置，或者是这个作战区域来讲的话，它都属于一种极不利的态势。最后我们比较一个，就双方来讲，持续战力，那当然更不在话下了哈。解放军来讲，他自己有完整的一个军工生产的一个体系。那反观美国来讲的话，他现在简单的讲，
包括稀土如果被管制的话，它的后续生产跟保养维修能力会受到很大的影响。所以整个评估来讲，我的判断是，这个美国跟日本跟中俄两国来这两大集团来对抗的话，那日美是属于极不利的战略态势之下。好，我们现在特别关注到，刚刚厉将军帮我们看到，就是整个在第一岛链，目前看起来中俄在整个兵力上面，在军事上面的优势是胜于美日的。这个是中线，现在美军出击。那南线呢？刚刚讲嘛，美军还针对南线有了新动作，这一次还搭配了另外一个美国的重要的盟友越南一起来做关心哦。美军这一次派出的是他的2栖攻击舰迪黎波里号跟他的巡洋舰停泊在越南的岘港，他说是要做友好的访问。那迪黎波里号更是直接搭载了美军最先进的它的 F-35B 垂直起降逆中战斗机。我们来看到那越南方面为什么在这个敏感时机又有所动作了呢？史无前例的证实呢，它在越南的军舰12月11号已经通过了台湾海峡执行自由航行。美军的这些军事动作来看，它到底目的是什么？意思是说暗示如果有冲突，可以从越南方面来牵制中国吗？越南一直都是奉行竹子外交的，这个时候他如何来做选择？杨老师怎么看？我现在要澄清哈，就是到目前为止，美国方面对于从高市发言到现在雷达照射的问题哈，其实都是保持的冷眼旁观。就算是国务院发言人的一段文字，他也只不过是回应给媒体。还有呢，就是美国小泉防卫大臣和美国的国防部长的通话，好，还有一个媒体上比较少的，在冲绳的美军基地的指挥官，不过他是海军陆战队的指挥官，他们讲的都是美日安保重视的，略微有提到中国大陆的行为，可是前面都有一句话是美国不希望跟中国在此对抗或冲突，就非常符合美国最近发布的国防安全战略报告的那个论述，所以这个主轴大概出来了。同时，航空母舰，华盛顿号、乔治华盛顿号是回到了横须贺了，这已经确定了。那通常回去啊，大概就是半年的，就是等于是维修，所以半年不会动在那边了。它进行叫做春季维修，因此才会派从圣地亚哥，然后呢到现在在夏威夷那个林肯号进入到就是西太平洋，所以并不是2艘航空母舰要对中国大陆威慑，但是进入到越南这个部分呢，是美越建交30周年，那越南看得清楚，他现在其实维持的是竹子外交，竹子外交就是两边都会摇摆啊，可是呢，他越来越清楚，他那个根呢，其实长在中国旁边，它就是中国的邻国，对，现在不只是地理上、地缘上。在经济上，在供应链上，以及不要忘记整个东南亚也跟中国的这整块都连接在一起，也就是从地缘政治到地缘经济上面，所以他很清楚。你看到越南在最近南海议题上，其实已经基本上不太去做任何跟中国的冲突的活动，虽然他在岛屿的军事化其实速度不慢于中国大陆，我们在这个节目讨论过。对，同时。越南比较特殊的是，他派军舰穿越台湾海峡，台湾海峡最窄的地方大概126公里，平均宽180，那因此那长度大概是370，因此其实中间是的的确确，以国际标准而言，它在属于公海或者是这个专属经济区的范围。那有人说中国大陆要把它内海化，可是它并没有对船舰或者是甚至军舰做这种作为，可是如果你的军舰来是明显要挑衅，或者是说要摆一个姿态，说要去介入到台湾问题，那他当然就会等于是表现出，那你来的就不是善意嘛。好，因此越南这一次的这个穿越，我觉得不需要大惊小怪。可是时间点，我觉得越南也了解，这个时间点他也是做球给美国跟日本。这个时间点刚好是在。高市的台湾有事以及雷达照射的问题，它可以晚一个礼拜，那但是他选择这个时间点，我觉得大概某种程度，他也跟日本可能要索取一些东西，所以背后可能要了解，他不是要去挑衅挑战
中国大陆的这个台湾问题的立场，但是呢，他可能在跟日本有所交易吧。我的推论。观众朋友，今天节目一开始，赶快来看到在中日的这一场政治外交上面的冲突，现在竟然是整体已经扩大到延烧到整个第一岛链去了。那么我们今天会来关心到的是火线话题，等一下会来看到的是百艘共军的舰队已经悄悄的压境在第一岛链了。北京还是零宣传，沉默大军整体逼近在西太平洋地区。美日台现在全面紧绷哦，太平洋版的古巴危机难道会正式的此刻要引爆了吗？今天都会一起做关注。好，今天3个火线话题，我们会带观众朋友先来关心到的是，来自于这个百艘解放军的军舰，现在可以说已经整体压境在第一岛链了。等一下，厉将军会带我们来看，包括北京，我们现在要来了解它到底在下什么猛棋，而且媒体在中国大陆的媒体方面是完全沉默，没有做任何相关的报道的，非常的神秘。等一下来做关心。解放军这一次出动，包括了它的空中有3舰客，还有海上的神盾舰052D， 打造第一岛链外海最强沙阵吗？最后来看到的是，难道太平洋的版的古巴危机会重演吗？美国在这个时候会做出怎么样的抉择？赶快来看到这是最新消息，12月4号来自于路透社的最新报道。刚刚讲了，大陆的媒体是没有报道的，所以我们看到来自于路透社的报道，就是中国大陆在本周在第一岛链已经部署了超过100艘的海军舰艇，还包括了在海警船都有，一路是从黄海的南部一直到东海、南海，都可以看到各种的武器深入在整个西太平洋地区。90艘目前仍在西太平洋这边很活跃的做活动，执行针对外国船只的模拟攻击演练以及操演区域拒止等等的行动。台湾国安局长蔡明彦同步证实，确实共军在西太平洋有4支的海军编队正在活动。路透社也特别指出了，部分共机的舰艇跟战机都已经开始对外国船只进行刚刚讲的这个模拟攻击以及拒止的行动，目的都是要来阻绝美军的增援，要来封死第一岛链。赶快来看到下一张图，等一下会请厉将军带我们特别来关心第一岛链的要冲。我们今天会从北到南，一直看到几个重要的地点，不管是从大隅海峡到这个普格拉海峡，一直到这个宫古跟巴士海峡，都可以看到解放军的武器。如果解放军真的有眼转战，会如何来做进攻？这个有关于战情，我们请厉将军来带我们看。司命给我的作战任务由眼转战。是指挥官受命后，第一件事情要做任务分析。任务分析第一件事情要确认指挥官的作战任务，还有我军要如何部署跟行动。作战任务第一个分析就是这个要决定自己的有几个任务，哪个是主要任务，哪个是次要任务。好，这是第一个我们做任务分析要知道的。那各位可以判断，好，如果这时候这个台湾有事，然后就是日本有事，那现在如果说你是战场指挥官的话，你会优先你的任务优先目标是日本还是台湾？我想大家显而易见，应该就是以台湾为主要任务。哦，这个是次要任务。第二个来讲，我们在讲兵力运用方面，一定要讲究集中与节约。哈，在集中方面要打击，在节约方面，哈，尽量用拘束。哈，那如果说日本跟台湾哪边来讲，我集中兵力的地方，现在如果说是这个我是东部战区指挥官来讲的话，有上百艘战舰受我指挥。这种状况下，我一定集中兵力来打台湾。好，那日本方面来讲的话，我就节约兵力，我不用很多的兵力。那第三个，我们讲拘束与打击，哈，将次要的方向，你一定要拘束住，让日本动不了，好，让日本不敢动。这个时候，让他没有办法来支援台湾的作战，这时候我才能够用全力打台湾。哦，基于以上几个原则，我们来做我们的兵力部署跟判断。好，当然这个解放军来讲的话，它可以利用大隅海峡跟马毛岛在这个地方，用少部分的舰艇，还有用它的导弹来对它做威胁，然后让日军在这个地方不敢轻举妄动。还有一个地方不要忘了，就是北边有一个大毛俄罗斯。俄罗斯如果这个时候可以跟中国在军事同盟来讲的话，对日本的北方，我们现在看到包括白令海峡啊这些地方来讲的话，甚至于这个北海道这边，如果俄罗斯在北边有所动作，
那甚至于朝鲜那边有所动作来讲的话，我相信日本会被拘束在这个地方。这时候高市早苗或这个他们的这个小泉哈，我相信这时候一定不敢轻举妄动。那第二个来讲的话，我认为会用的地方就是这个以这个他的舰队哈，一定会出这个宫古海峡哈，宫古海峡，这趁着你不敢动的状况之下，我舰队立刻出宫古海峡。这个舰队极可能是我认为是山东跟辽宁双航母的舰队，然后在这个地方哈，这个担任这个主援的任务，阻止美军就是反介入跟区域拒止。那大家还会问，那福建舰到哪里去了？我认为福建舰可能是到南海这边，是南海这边，因为美军也有可能从南海这边上来，所以我在这2个门我都关起来了，哈，这南北这个东边这个门跟南边这个门我关起来，北边这边啊，我用一部分兵力拘束住日本，让日军不敢轻举妄动。这时候我就可以集中我的全力哈，因为这边海峡只有200公里宽，在这种情况下，不管我的是075哈，在075我几艘075在西边海域，076部署在这个地方，因为它有电磁弹射的无人机，可以担任制空作战，也可以登陆作战哈，放在这个地方，也可以牵制到与那国岛。它虽然说与那国岛部署了防空导弹，但是我相信，如果说以076的舰载机，就无人舰载机攻击21来讲的话，要这个歼灭与那国岛的这种空导弹、对空导弹，我想是这个轻而易举的事情。哈，076部署在这边，075分别部署在台湾的北、中、南，置重点在北。置重点在北，南部这边也是一样，让南部的兵力不敢轻易向北转移运用。在这种状况下，我想说上百艘军舰，我如果说将台湾武统台湾，将台湾拿下来之后，各位想想看，日本这时候还没有作战意义，就没有太大作战意义的。我相信高市早苗这时候也不会在这边这个在讲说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那紧接着后续就是外交上的动作，所以我认为，如果说是按照这个军事上面思维理则来讲的话，不管是主从任务主要任务、次要任务，然后这边是主要打击，这边是次要打击拘束的方向，这边是拒止方向，这样我们台湾来讲，要思考我们怎么样在这种状况下能够获得美军的资源，能够获得日军的资源。我认为日军顶多大概能够提供给我们台湾的。大概2种方式，一种是情报方面的资源大概可以情报方面，可是第二个来讲的话，它可能在潜舰方面会有所的协助，因为潜舰来讲，毕竟不是水面的战艇嘛，而且你不太容易判断是哪一个国家的这个潜舰，但是大家不要忽略了如果说它潜舰这个要到这边来的话，同样如果解放军在这边这个如果这边有076来讲的话这边有这个它这个航空母舰上面都有相关的反潜机那双方来讲，未来在这个地方极可能不管是水面或者是水下都可能爆发主要的战场会在这边发生，但是关键还是在主要作战还是台湾的登陆作战，这是关键是所在，然后怎么样让登陆部队可以持续不断获得资源？我觉得解放军在这方面也做了很多的这种功课，包括他这个做了那种登陆的接驳船，一艘接一艘的那种接驳滩岸的接驳船或者是说它的滚装货轮都是登陆的持续战力。所以在这种状况下，我认为说是日本如果说是要来协助台湾作战，确实是有它的困难，因为这个地方毕竟隔了这么多个马毛岛、奄美大岛。那如果说这个055大区的舰队又在这个地方对它形成威胁，切断它大家看到很明显的切断它的兵力。我觉得我们台湾来讲，还是要思考怎么样在没有外援之下独立作战。好，谢谢厉将军。现在刚刚将军带我们看到的是整体解放军，如果真的发生所谓的武统，那可能的作战想定。那另外一方面，其实我们看到解放军这一次的大回的动作，其实包括了海空都有非常多的武器。我们今天也要特别来盘点，总共是海空出动了哪一些武器？来自于路透社的最新报道，同时央视干脆也直接点名了，包括在空中有出动3款武器，大家叫它3剑客，攻击11、歼20跟它的歼16。那么在海上同样呢，则是出动了中华神盾
这一款是这个052D， 那么它是新改良款的052DM， 在今年呢，至少我们已经看到它成军了5艘以上。比较不一样的事情是，它改良之后有哪一些比较改进的武器的部分呢？就是它换装了 X 波段，可以快反雷达，提高对于低慢小的目标跟逆中目标的一种探测能力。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请张将军来从军事也帮我们做解析，解放军最新的刚刚提到的空中的3剑客加052DN 的这个神盾舰战力组合又有多狠？那我们先来看这个空中3剑客，包含攻击11、歼20跟歼16，它各有各的任务，各有各的任务呢，要针对任务的特性、目标物的特性来做机种的搭配。那攻击11做什么？攻击11做踹门，歼20呢负责制空空优，因为它逆中战机，负责空优交给他。这个歼16负责对地或对海打击攻击。那我们看，那攻击11它的这个作战航程它4000公里，所以它算是个有空用型也有海用型。海用型它可以在航空母舰上起飞，海用型嘛，所以它是2种都可以。然后呢，它只要装什么呢？装来上面飞机上只要挂2公吨的反辐射飞弹，把雷达打瞎就可以了，踹门嘛。踹门完毕之后，逆中战机歼20出来的时候，所有的制空通通交给他，让对方的战斗机或什么会抓不到逆中战机，逆中战机抓得到它，上面挂的这个长距离的或短距离的空对空飞弹。那真正的打击的歼16，那歼16它有12个挂载，最大的满载是12公吨。你要打个折，你打仗的时候不会说12公吨挂得满满的，大概挂个8公吨差不多了。那可以挂鹰击6两、鹰击83，我就看它要针对任务性质啦。鹰击6两或者鹰击83的性质，专门做对海打击。因为为什么？因为讲到了第一岛链，你从这几个海峡，宫古海峡或巴士海峡，或者是那个中国海峡。这个军青海峡，它这个都可以出来啊！可以出来之后，这个在东海还有巴士海峡都可以来实施这个海域上的扫荡。那这个交给谁？就给歼16嘛。所以我们看踹门，掌握空优，然后对地或者对海打击，这个刚好就变成3位一体。一种机型，你让它包山包海，又要对空，又要对海，又要对地，又要去踹门，这个任务你通通交给他，反而贝多利分。你都不专精，你又要对空，你又要去对海，你都不专精。这个我们把分工分得很清楚，让这些真正执行任务的歼16专心去对舰，空对舰的飞弹就下去，83鹰击8或者鹰击62下去，把这个军舰给它击沉，它专心去。那这样的话，功能是发挥到最多。那我们现在看到海军，看到动5两 DM 就是现代化了，中华神的7000公吨。7000吨级的，最重要它改良在哪里？以前呢，它的这个搜索雷达是 C 波段跟 S 波段，那它现在加了一个 X 波段，X 波段是强迫雷达。那强迫雷达看得远，因为我们知道最主要海上你要怎么克服，因为它有个曲度，那曲度一远的地方你看不到，因为它是地球，你这个雷达波，雷达波是它不会转弯的，雷达波是直射的，你地球曲度那远的地方，它直接过去，它在下面。你根本没办法发现目标，那这个就重要了。我要换 X 波段，强波雷达要出来了。它这个强波雷达的型号是364型，那364型专门抓低空目标。我们知道有时候低空目标，尤其是反舰飞弹，这个空对舰飞弹或舰对舰飞弹过来了，那这个时候我要去在第一时间先发现有飞弹来袭，然后我这个时间预备了准备去摧毁它。那动5两的它重在防空，不跟动5-4不一样，因为这个军舰也是一样，不是说包山包海样样都行，它重在防空。所以你注意看，中共一个这个我们作战集群出去的时候，有动5两，有动5-4，然后来搭配大家来护卫动5-5，是这个样。它这个总共是64个垂发，前面32，后面32。那针对任务性质，我认为它装的这个舰对空的飞弹多。我们讲打这种大型的。这无人机 UAV 可以打这个我们讲的飞机，我们叫做防空，这个火力没问题。就在它上面挂的是红旗9B 跟红旗9C，都是比较现代的。那你这个海红旗9B 跟红旗，它不用海红旗9A 了，淘汰。那这海红旗9B 跟海红旗9C 都打200公里。那这样的话，先发现目标，反正交给 S-band，然后
这个海红旗9C开始对目标做掌握，发射出去。不管是大型的 UAV 也好，或者大型的这种战斗机或者歼击攻击机，那这都可以在它的这个火力涵盖范围之内。所以，我们今天呢要来看的话，还有一个最好的搭配，只是这里面没有写，就是空警500或空警600，这个你要搭配。为什么？它可以在整个战场对空搜索还有对海搜索，通通交给空警500，或者是空警600。看是什么性质，是海军用的600呢，还是空军用的500？把整个空域交上去，然后经过链路 link 在一起，把这些相关的讯号在第一时间收集给动52 DM， 这样来搭配，或者是将来的时候，这个空警500或空警600，将收集的信号跟它攻击的目标，这个下发给歼20或下发给真正出作战任务的歼16，那这样子去打海上的目标。这个以后就是说变成战场管理，然后大家都有共同作战图像，由作战图像做任务的分配很明确，你的目标就是这个。那目前它的航向、它的速度，还有它的吨位的大小或者是一些特征，它会告诉这个执行任务的飞行员。任务飞行员一发射之后，他就接管，把这个信号去导引这个飞弹过去攻击那海上的目标。所以将来都是一种任务型的搭配，没有一架飞机。它要包山包海，什么都要去做执行。这样的话，让飞行变成单纯化、组合化，达到最大的作战效益。是好，我们看到整体来说，等于说这一次不管是海是空，解放军已经释出了各种的武器。不过现在外界其实也在做一个担心，就是因为有一些事情比较诡异。过去如果是做相关的演习的时候，其实不管是官方的媒体或官方或者是他们的媒体，可能都会释出一些消息，但是这一次却是一句话都没有讲，大家才在猜说没有讲的话，其实感觉是更可怕的，是不是有可能有眼转战？零宣传的状况之下，这个类似过去太平洋的古巴飞弹危机，是否可能会真的到来呢？杨老师有怎么看？现在目前已经确定，还是至少有90艘以上的水面舰在整个黄海、东海的集结。那我觉得这个当然是在11月7号高市早苗的发言之后所看到的这个情况。我觉得目前还是在集结跟演习的这个阶段，它会不会接下来采取一些真正的任务的行动，不确定。但是呢，可能有3种。第一种就是持续的一种集结演习，产生一种威慑。这个威慑效应当然就是告诉日本、美军，甚至台湾这边，那针对高市的发言，因为高市的发言他提到，就是台湾有事，就台海战争会影响到日本的存亡事态，所以呢，暗示的有日本行使集体自卫权，自卫队派兵，而且是跳过美日安保单干的这样子的一种可能性。那他到现在为止不愿意收回，所以呢，大陆这边也不做任何其他的宣示，就是做兵力的集结。他觉得可能你们这些决策者，你们这些保守右翼不太了解，实际上现在中国大陆的解放军的发展，还大概是停留在10-20年前对于解放军的认知。你看，今年光是印巴空战到93阅兵这2个事件，其实就显现解放军的就是整个武器的这种精良跟作战能力。因此，他就用这种方式来去有一种威慑。第二种可能呢，那就是有攻击。那这个攻击我们不确定会不会真的产生。我等一下回来讨论。那第3个呢，那就是封锁。这个封锁一定是针对台湾，因为高市自己在去年的时候，他也曾经说台海封锁就会造成日本存亡积态，那你就来啊。不要忘记你还已经讲过了。所以我目前觉得现在在日本、韩国、美军驻日美军，甚至我们台湾所有的军队、海防以及国安人员还有情报人员，一定是待命的，而且非常的就是说密切会去观察，可能甚至每个小时要提供相关的这些情资然后一段时间他立刻要做一些研析判断。我觉得目前军事层面判断这个比较是维持在威慑的这个效应上，但是你要做最坏的这种就是说打算，因此这样子的一些怎么打算呢？你当然可能要待命，可能要因应相关我们刚刚提到的这些情况的出现。不过我个人觉得大陆这边目前没有其他的理由说这么快速的由演转战，但是呢，也要看日本这边的反应。那所以你看到这几天高市就开始不断的在退回原点做修正，
可是大陆这边觉得你是这样在这个推脱，你在搪塞，哦，没有真的这种就是诚意要去收回，以及面对这个问题，你讲错话，然后你事实上美国都不支持你，因为美国觉得，哎，怎么你走了前面，要我来帮你收尾啊？对，哦，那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产生，川普还打电话给高市来去敲打。对，所以现在我觉得紧张的情势是很高了哈。那让日本这边也了解到，自卫队这边一定都会每个小时不断的讯息到防卫省，防卫省到官邸，官邸到高市，告诉他现在大陆在那边90艘水面舰集结，你一定要谨言慎行。我觉得形势其实在日本的政界是非常紧绷的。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